你一定还不知道，原来包马蹄这么简单，只需要一根牙签就可以做到这一点，并且非常迅速，只需要10秒钟，过程简单快捷，并且完整无浪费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彩味，还不知道的朋友赶紧跟着视频了解看看吧。首先我们需要把马蹄清洗干净。马蹄是一种生长在水和泥土中的水果，我们说的也就是田里边，它也可以算是一种蔬菜，因为它不仅可以生吃，还可以煮着吃。说到它的生长环境，大家都知道它的表面很脏，甚至可能感染一些寄生虫，因此清洗马蹄必须特别用心。这里教给大家清洗方法。我们往马蹄中加入少许的食盐，再加入一些小苏打，跟着加入多一些的清水没过马蹄。我们下手把食盐和小苏打搅拌溶解后，如果时间允许，可以先将马蹄泡在盐水里10分钟，然后再开始清洗，这样清洗过程呢会更轻松些。时间到了以后，我们用刷子把马蹄表面细细刷洗一遍。经过食盐和小苏打浸泡过后，马蹄表面的泥土污渍已经松软了，这会儿刷洗起来会简单很多。刚才和大家说了，马蹄表面非常的脏，不仅有许多的泥土、细菌和其他杂质，还有一些寄生虫的存在，所以我们需要食盐浸泡，小苏打软化，消毒杀菌。经过刷洗后，我们再多换水漂洗2次，这样清洗出来的马蹄就非常的干净了，可以看到里面的水也变得非常的清澈。现在控水将马蹄捞出，可以看到现在的马蹄每一颗都晶莹透亮了，非常干净。生活中很多朋友吃马蹄是这样的，拿起刀就削，虽然简单，但是引起大量的浪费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像这样去下来的马蹄皮上面还有许多的果肉，而且削出来的马蹄形状呢也不是特别的规则，削一个马蹄所用的时间也比较长，而且如果使用不熟练的话，很容易削到自己的手。还有很多朋友吃马蹄呢都是用手摘剥皮吃的，不管吃多少，哪怕是吃一个马蹄都感觉很吃力，指甲也酸痛，剥掉的马蹄还坑坑洼洼的，十分难看，所以以上方式都不建议大家使用。那么正确方法应该怎么做呢？一起往下看。我们把马蹄放入锅中，再加入足够的清水没过马蹄，盖上盖子，中大火煮5分钟。这种方式很多朋友都不知道，但是用起来却是最简单、最健康且快速，也是最不浪费的一种。这样煮过的马蹄吃起来更加的放心，因为平时生吃马蹄并不是特别的干净卫生，这种方式比较适合喜欢吃熟马蹄的朋友。被煮过的马蹄其实闻起来香味呢更加浓郁，颜色看起来也更加的红艳，而且很多人呢都觉得煮过的马蹄吃起来口感更好呢。一直煮至这样汤水变得黄澄澄的样子，就可以把马蹄捞出来了。煮好的马蹄控水捞出后，立即放入凉水中迅速过凉，这样一来可以让马蹄迅速降温，而且利用热胀冷缩的原理，这个时候的马蹄和马蹄皮中间就形成了一层缝隙，这样一来剥壳就特别的容易方便了。不烫手后，我们就可以来去马蹄皮啦。马蹄去皮其实很简单的，首先不管以何种方式来去马蹄皮，最初的方式都是需要先把马蹄的首尾处切掉，然后用刀尖把里面的黑点全部取掉，因为这2个部位形状怪异且没有什么果肉，剥起来还费时费力。切成这个样子之后，接下来拿出我们的神器，说的那么特别，其实就是牙签啦。我们将牙签的一头插入马蹄的边缘，然后轻轻地顺着马蹄的边缘转动，随着转动的进行，
发现马蹄的外皮竟然轻而易举地脱落了，而且这个过程非常迅速，每个马蹄只需要大约10秒钟的时间就可以完全去皮。这样我们不仅省去了费时费力的去皮过程，还可以轻松地保持马蹄的完整形状，让准备的食材更加美观，还不错吧？接下来分享方法2，同样的先切除头尾。接下来我们用家里面的去皮刀来去皮，用去皮刀相比较用小刀就要简单快捷许多了，而且削下来的马蹄皮呢也非常的薄，不会有太多的果肉粘在上面，并不会引起不必要的浪费。像这种方式其实也是很多卖马蹄的商贩所用到的方法，大概10几秒呢就可以剥下来1颗，而且熟练之后速度会更快。削出来的马蹄形状呢也非常的规则完整，并且呢像这个方式，相信不管是大人还是小孩用起来都会很顺手的，也不容易伤到自己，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的一个方法。您觉得呢？这些看似微不足道的小技巧，实际蕴含着生活的智慧和经验。他们告诉我们，在面对问题时，不妨换个角度思考，也许会有意想不到的收获呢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分享完了。如果您看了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分享哦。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。点击我的视频头像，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精彩内容。每天呢都会更新不同的有趣的视频，记得关注我哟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是瑶瑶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